在滔滔的一场河中，你是一朵浪花，在绵绵的山脉里，你是想写在蓝天草原，你燃烧自己，温暖大地，任自己成为灰烬，让一缕缕火焰翩翩起舞，那就是你最后的倾诉，微臣参见陛下。行了行了，起来吧。多谢陛下。你在外边都听说什么了？哦，外面都说丞相这事儿跟冠夫没有关系，都是冲着窦婴来的。冠夫马作跟窦婴有什么关系？哦，这个冠夫呢，平时就爱行侠仗义，任侠使气，他这次是替窦婴骂的。这就对了，魏姬侯来替冠夫求情了。不过魏姬侯跟田汾尚不至于仇人相见，是什么事情让他们突然翻了脸呢？这件事恐怕和陛下有关。您忘了，您让窦婴去拔堤，窦婴淹了田汾家的地。原来是那档子事儿。这田汾一直气不过，就派人到窦婴家去要地，这窦婴不给，这不两家就把所有的老账给翻出来了。这事儿丞相未免太霸道了吧。田是朕让淹的，窦婴是在替朕办事儿。启禀陛下，太后那儿火急火燎的请您过去说话呢。朕看呐，也一定是为这件事儿。这回热闹喽。陛下，微臣看太后的意思是想让陛下为丞相说话。哼，不过这话呀还真不那么好说。这样吧，实在不行的话，朕就把这件事儿交给大臣们去公议去。陛下，太后已经有了态度，您却把这件事情交给大臣们议论，让太后知道了会不高兴的。你去把窦婴叫来，朕先跟他谈谈。知道朕今天为什么请你吃饭吗？臣无功愧礼。上次那水治得不错，为此你还得罪了人，今天朕给你补个人情。陛下圣明。哎，陛下圣明。要说坐。干了这杯。敬谢陛下。行，
不过如果你们两个人闹矛盾，朕还真不大好办。丞相也来跟朕谈过这件事情，你们两个人的说法大不一样。不过依朕来看，冠夫闹宴这件事情他是没道理的，事实还是很清楚的。冠夫酒醉闹宴是有大错，该打该罚都是应当的，不过这也不至于把他打成死罪。陛下，现在丞相已有违太后致命，而非要把冠夫置于死地，这确实有些太过分了。老臣请陛下能说句公道啊。表叔啊，就是这句公道话朕说不出口。你们都是朕的亲戚，让朕向着谁呢？朕跟你把话说白了吧，太后那方面几次传话给朕，非要严办不可，朕总不能出面去顶撞老太太吧。朕看这样吧，由朕出面把朝中德高望重的大臣们都请到东宫来，当着老太太的面你们彼此呢摆摆道理，再由大臣们出面给你们和和稀泥，朕呢再给你们调和调和，你看这事儿这么办行不行？到东宫议事，这就这么定了吧。叩见皇太后。今天魏田焚婚宴那事，皇上召集内阁在东宫芳华殿停辩绝事，你去为我坐镇，盯着点每个人的态度，明白了吗？诺。去吧。说话呀。怎么都不说话？鸦雀无声。韦齐侯，你说呀。鸦雀无声可不好啊，要畅所欲言，你说呢韦齐侯？这本来是件小事，冠夫酒后失态，出言不逊，冒犯了丞相，大臣们都知道的。冠夫是个粗人，一向任侠使气，不懂礼法，但他不是坏人，他重义气，他很厚道，是个好人呐。在平七国之乱时他不怕死，立过战功，浑身都是伤疤，深得先帝的嘉许。这次醉酒闹宴事出偶然，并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，可丞相非要办他为质的死罪，非要处死他，我没什么可说了，事情已经很明白了。是啊，很明白。不对吧韦齐侯，你们两家闹得长安城里沸沸扬扬的，什么样的说法都有，这样很不好。是啊，你们说话比朕说话分量重，
影响大，影响大得很。市井说法，非短流长，多半是谣言。所以嘛，朕就要把你们都招到这儿来，当着满朝文武的面，是吧？公开，究竟是什么事情啊？谣言就怕见光。谣言止于智者吗？丞相，你要说。陛下圣明，的确是有人到了这神圣朝堂，还在散布谣言。嗯？窦大人刚刚说，我仅仅是因为灌夫在我家宴上醉酒骂人，就整治他。那我也未免太小家子气了，以后谁还敢到我们家喝酒啊？是啊，朕想也不至于。丞相肚里可撑船，你肚子里撑得了船吗？当丞相的要有气量，要能容人，不要动不动就给人家戴帽子，这样不好啊。陛下，臣整治灌夫完全是出于公心啊。窦大人敢说灌夫是个好人、厚道人，可是你窦大人敢打包票吗？陛下，还有诸位大臣，近来丞相署接连收到颍川百姓告灌夫家族横行乡里、鱼肉乡民的状子。什么？他们都说了什么？回陛下，颍川人恨灌家人，恨之入骨啊。窦大人，你知道吗？有几句民谣你听过吗？饮水起灌是你饮水中。陛下，臣唱的不好，但是这民谣里渗透的血泪啊。你说的是他家族，不是灌夫本人。哦，是家族的人。是啊，虽然是他家的族人，但仗谁的事啊？没有灌夫撑着，他家人敢吗？灌夫一向自以为有过战功，天下人他把谁放在眼里？连朝廷的法度也不放在眼里，几次触犯官司被革职，还不是您窦大人把他保出来的？一旦保出来，不但不悔改，反而还仗着你魏齐侯的事一日比一日猖狂。还是有一说一，有二说二。朕看窦婴跟灌夫平素也就是来往多一点，喝喝酒聊聊天，这也无可指责嘛。陛下，他们岂止是喝喝酒聊聊天呢？陛下，您可知道灌夫仗着家产丰厚，平时都结交着些什么人呢？什么人？都是些江湖上来来往往不明不白的黑道豪强。嗯？有这事儿吗？真真切切。灌夫每次喝了酒就吹牛，他吹嘘说你魏齐侯门下养客三千是大孟尝君，他灌夫门下也有食客上千是小孟尝君。你们究竟是安的什么心啊？好嘛，孟尝君，朕早就吹过风不要搞这一套，可有人偏偏喜欢搞。你们都做了孟尝君，那朕去做什么呀？朕就再回上林苑去做那个空头皇上去。你说灌夫家族的人一世胡为，横行霸道，那我想问问，那灌夫再横，他横得过你田丞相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心知肚明，你无中生有。要让人家说话，不让人家说话不好。窦婴，
你说。这吵得真厉害、啊、老夫、啊、可不是吗？想问丞相，乾元三年在你田坟的名下有多少田产？好些年前的事儿，我哪里会记得？不记得了？有可能的。老夫替你记着，当年在你田坟的名下只有薄田712亩。可如今在你丞相的名下又有多少家私田产呢？20万顷。你这些田产是从哪儿来的呢？朝廷一年的俸禄给你是多少？我名下是有些私产，可是渐渐取之有道。什么？取之有道？道义有道，你田汾担任丞相期间横行霸道，欺人田产，这可是大买官卖官，收受礼品，这些事儿朝廷谁人不知？还有你的家人，你的奴才，仗势欺人，占人田产，奸人妻女。胡说胡说，一派胡言。朕不是说了吗？有一说一，有二说二，要拿实据。这上面字字都是真凭实据。这是田坟部分资产的清单，以及与他人私下肮脏交易的签字留底，请陛下审验。伪造！陛下，伪造！你大胆，太不像话了。我给你念念吧。元光二年，县令陆长国谋求降作令一职，送价值10万两黄金的夜明珠一颗。夏侯文公谋求夜门司马一职，送私宅一座，2田500亩。赵福谋求光禄勋城一职，送美女9名，粮居40匹。14匹。40匹。14匹。40匹。14匹。14匹。40匹。40匹。就是14匹。不要念了。呈上来。你们不要记了，全都下去，统统都下去。把这个收起来，存入宫中档案。陛下，臣有罪，臣却是有不检点之处。置了些田宅，积了些钱财，好玩玩狗马女人享乐。但是陛下您知道，我并不是一个有野心的人，我只是贪钱财女色，贪的并不是天下。可是有的人，比如说这个魏齐侯，表面上看起来清心寡欲，生活朴素，可是他与那灌夫还有窦家亲戚们，没有一天不是想恢复窦家当年的威势权力啊。图谋的究竟是什么？他们成天在密室里喝酒议论，又在议论些什么东西？无非是在批评朝政，干预人事，达到不可告人之目的。陛下，陛下，
朕原本是想让你们谈谈灌夫。哼，真没想到竟牵连出这么多意外的事儿。你们觉得好吗？很光彩吗？还不快走。朕现在问问大臣们，你们说说看，你们是怎么看待这件事的？御史大夫，臣在。你先说，你看他们两个人谁说的有道理？灌夫在平定七国之乱时独闯叛军阵营，杀敌勇猛，名冠三军，确实是立下了汗马功劳。如果单单只是喝酒闹事，算不上有罪。魏西侯说得对，要就事论事，不能拿其他的错定他的罪。不过丞相指出，灌夫平日与奸猾之人联系密切，图谋不轨，其家属在颍川横行霸道，践踏宗室，应当有所惩戒。所以丞相所言也对，请陛下明断。御史大夫是各打五十大板啊，朕没听明白。姐，你说。臣在。灌夫粗人，酒后失言并不足为奇，但他为人坦诚，并未做过伤天害理之事，区区小节便定为死罪，臣认为未免小题大做，令天下人不服啊。是啊，陛下，灌夫直筒子，心里藏不住事，有火就发，谅他也没有结党营私的图谋啊。不过这灌夫也太没规矩了，这朝廷要没了规矩还不乱套了，所以应对他有所节制。这次灌夫也太不像话了，应该严惩不贷呀。朕看你就是个小人。人家咳嗽一声你就变了话了，平常你在朕的面前说长论短说的还少吗？今天叫你当面说，你就不敢说了。朕看就先该把你们这些个缩头缩脑见风使舵的家伙一个个都给斩喽。快停车停车。好，等等吧。拜见丞相。你他娘的左右逢源是什么意思啊？丞相今天失策了。失策？是你在耍老滑头。本丞相今天有何错？你知道你今天错在哪儿了吗？你不该一开始就揭老底儿，杀人一千，自损八百，而且下面的话是越说越白，连皇上平时不知道的事情现在可都明白了。你怎么不早点提醒我？哎，那种场合我怎么提醒你呀？母亲，怎么了？母亲怎么还没吃呢？老娘吃得下吗？窦婴那个老东西，凭什么当着满朝文武的面侮辱我的弟弟？我现在还没死呢，家人就让人给欺负成这样，你也不护着老娘。母亲，不会的。怎么会呢？啊，那姓窦的一家有一个好人吗？
可那窦婴跟其他姓窦的并不大一样，他既是朕的表叔，也一直在帮着朕。这边呢，是朕的亲舅舅。朕实在不好裁决，想一碗水端平，所以才把他们招进宫里来进行辩论。倘若是一般的人，像这种事情还用得着朕出面吗？一个小吏也就解决了。建元年间，他们窦家是怎么整治你的？他们是往死里在整你呀！你现在倒开明起来了，讲你的圣君明主海纳百川，一碗水端平。我告诉你，这碗水你是端不平的。他们窦家人跟黑道豪强勾勾搭搭，每天就是在谋算你。我问你，你为什么不能依法杀掉那个灌夫？这个人他简直是无法无天。这个倒是该杀。母亲，快吃吧，一会儿都凉了啊。今天你不给我一个明确的态度，这饭我就不吃。陈陀，奴才在。传召。朕批准廷尉对于灌夫的判决，当依法以勾结不法罪诛灭三族。奴才领旨。等等，再你一旨，那个魏齐侯为恶徒灌夫辩护，图谋不轨，把他赶出皇室宗门，关到宗政府属下的都司空监狱，立案调查，严加处理。去把先帝留给我的东西找出来，交给廷尉说。走，夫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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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机密要禀报皇上，建元三年，田汾串通淮南王谋反，我有人证物证啊，我有人证物证啊。魏齐侯，侯爷呀、啊，先帝要您做周勃，你为什么不敢作为呀、啊？侯爷，侯爷、啊。认为朕的这件事办得怎么样？告诉你们，办得不好，糟透了，这叫草菅人命。这是爷，你说这是陛下的家事，臣无话可讲。家事？朕的家事也就是天下事。朕恍若又回到了建元初年。此事谜中又有谜，戏中还有戏。岂有此理！你们这些大臣们手术两端，朕要你们有何用？连陛下都无奈何，大臣们又奈何呀？你们只知道怕太后，难道你们就不怕朕？好吧，看来朕必须考虑另起炉灶。谁在办窦婴那个案子？
陛下，是张汤，叫他来见朕。诺。窦婴，今天你这案子，皇太后和皇上都亲自过问了，是御案。下面我问什么，你只回答是还是不是，不要牵扯别人。你听清楚了，我问你什么，你回答是与不是。不要执迷不悟了，魏齐侯，官府以横行及勾结不法罪，已于今日午时被斩决了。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官府是冤枉的。冤枉啊！官府是冤枉的。我是冤枉的。官府，老夫对不住你，对不住你全家。我问你。官府纠集游侠敢死之事，意欲谋反，你是否知情？绝对没有此事。没有此事，你就不会关在这里，官府也不会被满门抄斩。难道你认为皇太后、皇上定的此案都错了吗？我要求见皇上。你现在是重罪之人，有什么资格见皇上？我有重要机密向皇上禀报。什么机密？先帝临终前赐给臣的密诏。先帝密诏？什么密诏？内容不能告诉你。在哪儿？两份，一份在我家中，一份在尚书署大内御档第九库第二十四架内，用金盒封存。是真的吗？那你等等，我马上去禀报皇上。臣张汤叩见陛下。平身吧。有事吗？臣刚才提审了窦婴，他说手里有先帝临终前赐的密诏。密诏？窦婴有先帝临终前赐的密诏？是，他说有两份，一份在其家中，另一份在尚书署大内御档第九库第二十四架，以金盒封存。怎么会有这种事儿？朕从来就没有听说过。准铎，奴才在。你侍奉先帝临终，你知道此事吗？陛下，这么多年了，奴才难以记得住啊。先去窦婴家取了那份，然后再去尚书档案查证，看看是不是确有先帝临终的时候给窦婴的密诏存档，然后来报朕。臣领旨。陛下，你说什么呢？振铎，奴才在。移驾未央宫。遵旨。满楼风。
皇后娘娘该出来说句话了。你们也是窦家的血脉呀。如今老太太已经过世了，现在是王家和田家的天下了，皇上都不得不让他们三分。人家哪还在意我这个长公主说什么呀？皇后，皇后更怕说不上话。现在皇上爱的是卫子夫啊。这是先帝临终前赐给君侯的密诏，君侯被带走前让我直接送往廷尉署，我怕就这么送过去，万一落到了皇太后、丞相的手里，反而会惹出麻烦来，所以请窦太主将此物当面呈报给皇上，看能不能救出君侯啊。姐姐，姐姐，又出情况了。怎么了？下去。刚刚有人来报我，窦太主去了未央宫，直接面见皇上，怕是帮窦婴讲话去了。这个女人又掺和进来了。好啊，现在我怕她什么？让他们都跳出来吧。哼，姐姐我要的就是这隔山打虎的效果。都来吧，我还不信了呢。我听宫里的人说，这窦太主手上拿了一件重要的东西，已经交给了皇上。嗯，什么东西？先帝的密诏。先帝密诏又怎么了？他人已经死了，我还怕他不行啊？要拼来吧，就一块拼吧。不行，姐姐，来不及了，走走。什么来不及了？丞相长史张汤叩见皇上。叫他进来。张汤叩见陛下。起来吧。谢陛下。怎么样？臣去窦家，窦家说这件东西已经直接呈现给皇上了。你去过尚书署了吗？启禀皇上，臣已经去尚书署查验，可那里人说任何人查验档案都必须有皇上的诏令。什么？臣未能进入尚书署御库房。是事关重大，齐家，朕要亲自去。陛下，陛下，这就是第九库第二十四家。给朕打开。诺。这事你跟田丞相说了吗？臣听到卫齐侯的话，未敢耽搁，立刻进宫谒见陛下，跟任何人都没说起此事。这就奇怪了。你审案在何处？中正府西厢房。旁边还有人吗？有臣的秘书、文案各一人。中正府的文员们也不一定靠得住啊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今天有谁动过这儿？说。
是谁？说。陛下，晌午的时候，王太后和丞相来过，他们说要查看此驾先帝存档文案，卑职只得开库，以后的事情，卑职就不清楚了。朕明白了。